盘点世界上评分最高的运动番，蓝色监狱只能排倒数。第10，黑子的篮球第3季 ，MAL 评分8.30。这是一部以篮球为主的热血竞技动漫，也是继经典之作《灌篮高手》后的新番。它打破了运动题材动漫的局限性，故事围绕奇迹的时代5位天才篮球员和一个被称为梦幻的第6人黑子哲也展开。主角黑子并非传统的篮球明星，他以配合和团队合作作为自己的武器，提出了我是你的影子的理念，强调了团队合作的重要性。不过黑蓝也有弱点，他后期的设定上略显夸张。与经典动漫《灌篮高手》相比，黑子的篮球一直被 SD 迷戏称为大型科幻技能类题材动漫，也有人将其与网球王子比较，戏称为杀人篮球，可依然丝毫不影响漫迷对他的喜爱。第9，钻石王牌第2季 ，MAL 评分8.30。这是一部以棒球为题材的少年运动番，以写实不开挂、热血、作画质量高闻名，甚至动漫迷们封为棒球界的灌篮高手。动画以中学时代被老师从普通学校拉到豪强棒球学校的男主泽村荣村为开端，与玉幸